参数风采虽然无直接对台东电流，不过通过风头度带来十七级至上界青苔清风，如公鸟彩妆拍、露宿房拍、三千万覆盖面目停天。另外，台东这片没有规片界强蕉树彩妆拍，台东县政府系出估，全境界农损不算严重。西安埔南二直接对台十七级的清风，有的公鸟本台风吹到六级。也有水塔被吹到几路巷，反倒公路沿线都有水的团体石头跌下来，三千人户的面目停贴，台电营业一家家的抢修，电力通信都中断。台东本岛一片台风吹的贵安埔，也有台湾水的团体，富冈五公路当地的座位海顺的薄的工厂，也有三十米安长的铁的座位表木本台浪打下来，好家在梦营业也还几海疏损，应该是浪打下来的吧。好，之前有看过吗？之前都在上面的、啊。那么盐分梯贴也有太快三分贴，建准备好过的用酒盐，柜台片的被厨房贴，管盐的新贴都了枪枪。同样政府农业处讲，除了南二暂时无法通过营业，初步安算盐都将有一系列农损。不过，香港太多天然灾害救出标准，为了天数更重要，申请救出。下个新闻是居民，可能不同。